我去，帝王绿！今天接到粉丝邀请去找帝王绿翡翠蛋面。这种又高又陡的矿山上有很多锡矿呢，这才看你啦！这是祖母绿原石吧？哦，红色玛瑙。红金树，果然都是些好东西，这才继续。买矿石吗？这个多少钱啊？这5000，那这个呢？那个8000。这没有便宜的吗？有啊，翡翠原石51个，还能开出帝王绿呢。帝王绿，哎，那我要，这个吧。走吧。垮了。哎呀，走了吧。哎呀，我就不信了，我要再来。怎么一个都不中啊？看你买这么多，也算是有缘。我这一块4000多年的原石，保证能一到付。一到付，我要。哎，你别冲动，不收款1万元。这才怎么了？你喜欢这石头啊？拿着吧。嘿嘿，斧头一砸，富贵荣华。什么帝王绿啊？这老半天人我找。哎呀，你别冲，这不是招财捡来的废料吗？我去，帝王绿。